蓝忘机无法判断他们两人究竟在乱葬岗待了多久，在这里时间好像是暂停的，有的只有一望无际的黑暗。有时候他甚至开始庆幸，若是当时他来晚了，未发现魏无羡被温巢一行人绑来这里，或许现在这片黑暗便只有魏无羡一个人承受。他听着四周哀嚎不止的嘶叫，却四处寻不到魏无羡的踪迹。原本他们两人商定一起寻找出路，但在几日的努力下，却发现好像有一股什么屏障，根本没有走出去的可能。而蓝忘机的武器从一开始就被温巢收缴了，没有避尘，希望也变得渺茫。也从这一刻开始，他才真正明白乱葬岗的有来无回的含义。在这里，就算你的灵力高强，可以保一时半会自身的平安，但也无法走出去。况且，蓝忘机咳嗽了一声，血腥气在口腔中扩散，却毫不在意地将血迹擦去。在来到这里之前，他所受的伤，再加上后来独自一人暂时处理了想攻击他们两人的怨气，明明外伤都开始愈合了。但蓝忘机的内伤却好似才受伤不久，根本没有好的痕迹。随着被困时日的延长，他甚至感觉这些伤一日更重于一日。他也曾小心试探过魏无羡的伤情，奇怪却幸运的是，对方好像并没有他的症状。虽不知其原因，却也让蓝忘机多了一份欣喜。但自从魏无羡知道并无出路后，蓝忘机经常找不到那人，每次皆是莫名的消失，然后过许久才出现，神情越来越奇怪，就连气息也让他困惑。起初蓝忘机以为是这乱葬岗的怨气深重，魏无羡在对敌时无意沾染，但这股气息随着时日不减反增，这份疑虑渐渐成长为恐惧。他开始担心魏无羡在背后为了离开这里对自己做了什么。想到此处，他加快了寻找的步伐，随手打散了前来攻击的魑魅。突然，在蓝忘机身后不远处传来万鬼咆哮的声音，连忙转身向声音的来源处跑去。他在内心一遍遍祈求魏无羡等等他，千万不要出事。魏婴。原本疾跑而来的白衣停住了脚步，双眼疏忽睁大，不敢相信眼前的情形。而背对他半跪在地的黑衣缓缓地直起身子，随意用身侧的手帕将双手的血迹擦拭干净，但无法将笼罩在身体周围的黑色隐匿消失。此刻的魏无羡像极了从地狱爬出的恶魔，周围尽是鬼影冲冲，怨气缭绕。蓝忘机眼下一痛，却不敢上前半步。他好像能透过那些怨气，透过魏无羡的背影，看穿此刻那人的慌张。魏婴，别怕。朱唇轻启，他听到的自己的声音响起。他说过陪他，那便是无论何事皆会伴魏无羡身侧。他的视线就这样紧紧锁在那个黑衣背影上，默默等着对方转身。蓝湛，我。魏无羡慢慢转过身，黑气被他一点点压制下来，但当血红色眼睛与琥珀色眼睛相对时，他还是看到蓝忘机身影微微一晃。他想解释，想辩解，想叫蓝忘机不要露出这副神情，但却半个字也说不出。这本就是自己自愿的事情，他在一开始就早就做好了蓝忘机会发现的准备。但为什么当这幅神情真正出现在他眼前时，心中的高墙轰然倒塌，只留下一地残骸，根本无法直视蓝忘机的视线。魏婴，你为何另修他途？余音刚落，四周风起。魏无羡举目望向白衣，只觉得那抹白光丝毫照射不到自己的位置。那双纤尘不染的眼眸投下的目光半点落不到自己身上，他微微蹙起眉，忽然间广袖一挥，阴风吹起蓝忘机的衣摆，四方涌来黑压压的湿潮，
却丝毫不靠近蓝忘机。蓝湛，他们可以带我们出去。他压低声音，调整情绪，不愿将此刻内心的慌张在蓝忘机面前暴露分毫。既然他想隐瞒的事已经被最不能发现的人发现，那不如将他的成果都展现在那人面前。至少，他终于可以把蓝忘机送出去了。为什么？蓝忘机合起双目，长发就这样随风飘动，吹得很乱。魏无羡想上前整理，却又怕惊扰了对方，手就这样轻轻抬起，又重重落下。为什么？他重复着蓝忘机问他的问题，但原因却无法传递给对方。他该说什么？说自己金丹已失，说他再也受不了蓝忘机日日的昏迷，说他根本毫无退路，还是说他本性皆如此，说他就是只为自己，不愿在这片鬼地方多待一刻。真话假话他都说不出口。此刻的他就如不远处咆哮的走尸，早已在困顿其中，但若是黑了自己，便能将蓝忘机带离。魏无羡愿意，他不悔。未及想完，魏无羡手下触及一冰凉的肌肤，下意识一躲，却被对方用力拉住。魏无羡低头，见到自己手上还未擦尽的血污被蓝忘机用自己的手帕一点点用心仔细地擦干净，而后被人双手环住身体。没事的，别怕。蓝忘机清冷的嗓音钻进魏无羡的耳中，将他原本僵硬的身影渐渐变得柔软，他眼眸中的血色也开始褪去。蓝湛，我每日见你昏昏沉沉，我找不到别的办法，我不是，你别离开我。他的解释说得断断续续，连他自己也不明白自己到底在说什么，但他不想被蓝忘机嫌弃，他不想失去这个肩膀，他不愿形单影只的活着。我知晓。没事，我在的。蓝忘机将他原本波澜的心绪抚平，困意也悄悄来袭，眼皮变得很重。魏无羡在陷入昏睡前还可以听见蓝忘机说的别怕。